这是一个奇迹，一个在瑞典航空史上永远难忘的奇迹。而机长斯蒂芬·拉斯姆森，这位曾经深爱飞行的老机长，面对着眼前的飞机残骸，心中充满了苦涩和无奈。I really felt that I didn't trust the aircraft. 这场事故不仅令调查人员大跌眼镜，更使他和飞机之间的情缘告终。但对于乘客们来说，他是一位英雄，一位在绝境中带领他们回家的英雄。在瑞典的寒冷冬日，斯德哥尔摩阿兰达机场被一层厚重的雪毯覆盖。1991年12月27日上午10点左右，北欧航空751号航班的乘客们裹紧了大衣，踏着积雪，登上了这架前往哥本哈根的班机。副驾驶沃尔夫·塞德马克，34岁的面庞上刻着岁月和风霜的痕迹。他已在这条航线上工作了4年，对每一次起飞和降落都了如指掌。而机长斯蒂芬·拉斯姆森，一位飞行年龄超过15年的老机长，曾在空军服役。今天他们将驾驶这架几乎是全新的 DC-9 飞机，穿越风雪，飞向目的地。尽管当时的劫机事件频发，但机长依然坚持打开驾驶舱门。他认为这样可以拉近和乘客之间的距离，给予他们信任和安心。在机长的指示下，地勤人员进行第2轮除冰工作。飞机的延误虽然让一些乘客感到焦虑，但他们知道这一切都是为了飞行安全。经过一系列细致的准备工作，751航班顺利起飞了。V1, rotate. 飞机轰鸣着，向着巡航高度爬升。起飞25秒后，机组收起起落架，飞机引擎跟着发出了更加震耳欲聋的轰鸣声。然而，经验丰富的机长很快意识到，一种不和谐的异响正从右侧引擎传来，就像是死神的低语，预示着即将到来的灾难。副驾驶认为是引擎压缩机出了问题，于是机长把右侧油门收小了一些。可奇怪的是，引擎不仅没有减速，反而在加速，像是一匹脱缰的野马，不受控制。机长的心沉到了谷底，他知道情况比他预想的还要糟糕。仪表板上的指针疯狂地旋转，但没有任何异常显示，这让他们陷入了更加迷茫的境地。突然，最糟糕的情况发生了，在起飞1分钟后，右侧引擎熄火了，紧接着左侧引擎也停止了运转，飞机瞬间失去了所有动力，开始向下坠落。机舱内的乘客感到了飞机的异常，恐慌开始在机舱内蔓延，孩子的哭声、乘客的尖叫声混作一团。机组人员紧急尝试重新启动引擎，但情况进一步恶化，左引擎竟然着火了。副驾驶迅速采取行动，使用了左引擎的灭火装置，火势被控制住了，但左引擎也彻底失去了功能。751航班此时正以每分钟1200英尺的速度向地面坠落。机长立即向机场塔台请求返航，然而他的话音刚落，无线电就断了，飞机陷入了一片黑暗，所有电力系统失效。现在他们只能指望右引擎了，但右引擎的转速太低，无法提供仪器所需的电力。飞机变成了一个巨大的金属滑翔机，在天空中无助的滑翔。在这生死攸关的时刻，作为乘客登上这趟航班的帕尔霍姆伯格机长意识到了机组遇到的麻烦，他毫不犹豫地跑到驾驶舱，询问是否需要帮助。机长交给他的任务是启动辅助动力装置，这样他和副驾驶就能集中精力控制飞机。霍姆伯格机长在紧急中显得异常镇定，他的手在辅助动力装置的控制板上迅速而准确地操作。随着 APU 的启动，无线电和仪表的指示灯重新亮起，像是黑暗中燃起的一束束希望之光。然而，在这光明重新降临的时刻，斯蒂芬机长的主仪表板依旧死机，那些重要的指针和数字依旧没有反应，这让他的心再次沉入谷底。塔台管制员的声音透过无线电传来，引导他们右转返回机场。但飞机此时离地面仅有1600英尺，这个高度对于任何传统意义上的返回机场着陆都太低了，更何况他们还面临着引擎失效的危机。副驾驶试图重启右引擎，但无论他如何尝试，右引擎就像被诅咒了一样，没有任何响应。机长知道，如果此时强行掉头，飞机很可能会失速，那将是一场灾难。他必须做出最安全的决定，那就是保持现有的飞行姿态，尽可能的向前滑翔，用最少的能量维持飞机的高度和速度。霍姆伯格机长在旁边不停地提醒，看正前方，斯蒂芬，集中注意力找着陆点。他的声音成为了驾驶舱内唯一的指引，像是黑暗中的灯塔，为机长指明方向。机长紧握着控制杆，他的眼中反射着仪表盘上微弱的光亮，尽管心中充满了不确定，但他的动作依旧稳健。他知道他必须找到一个合适的地方，让这架失去动力的飞机安全降落。 Prepare for on-ground emergency. On-ground emergency! Bend down! Bend down! Bend down! Keep your seatbelts fastened. 起飞仅2分钟，北欧航空751号航班的宁静被突如其来的灾难打破，双发失效。这是任何飞行员都最不愿面对的噩梦。斯蒂芬机长的心中一片冰凉，他的额头上已经渗出了冷汗，但他的声音依旧坚定，透过无线电向塔台报告情况。他的视线在下方快速扫过，寻找着最佳的迫降地点。前方的海面在冬日的阳光下闪着银光，已经结冰，那是一个理想的着陆点。
如果飞机能够滑翔到那里，或许还有一线生机，但现实是残酷的。飞机正无动力地滑翔在一片浓密的树林上空，高度在不断下降，每一秒都像是在和死神赛跑。斯蒂芬机长知道他必须做出决定，他抬起机头，试图用飞机的升力减速，希望降低迫降时的冲击。下方的松树看起来很柔软，它们的枝叶茂盛，或许能成为不错的缓冲带。在这一刻，他只能寄希望于大自然的温柔。Gear down. Bend down and hold your knees. 一声巨响，751航班在空地上迫降，机身在巨大的冲击力下断成了3段。但奇迹发生了，飞机没有着火，这给了他们逃生的机会。乘客们在震惊和恐慌中解开安全带，互相搀扶着逃出飞机。他们看到了彼此脸上的恐惧和泪水，也看到了生存的希望。救援队很快就赶到了现场，他们带来了温暖和安慰，让这些从死亡线上回来的人们感到了一丝安心。令所有人惊讶的是，机上129人全部生还，这是一场真正的奇迹。瑞典事故调查委员会迅速着手调查这起事故，调查员与幸存者进行了交谈，试图还原事故的真相。幸存者们的描述出奇的一致。飞机起飞不久后，引擎发出了异常的轰隆声，随后机舱内开始弥漫烟雾，最终飞机失去了动力，一侧引擎起火。这些叙述如同重播的录音，一遍又一遍地在调查员的脑海中回响，加深了他们对事故原因的疑惑。调查员们急切地希望与机长斯蒂芬进行对话，但航空公司已经将他带到了记者会上。在那里，他被媒体和公众誉为英雄，因为他在绝境中挽救了飞机上所有人的生命。然而，调查员们心中却充满了疑问，这一切是否是因为机长和副驾驶的错误操作导致的？与此同时，调查员们开始了对引擎残骸的仔细检查，他们发现引擎的许多关键零件不翼而飞，这让他们确信这些部件一定散落在飞机飞行路径下的15公里范围内的某个地方。调查员团队利用黑匣子数据绘制出了飞机的飞行路线，并推测出了引擎零件可能的掉落地点。他们组织了搜寻小组，冒着严寒和风雪，在广袤的森林和田野中寻找着每一个可能的线索。经过艰苦的努力，搜寻小组最终发现了500多块碎片，但这些只是冰山一角。调查人员在实验室里深入研究了引擎故障的原因，他们发现左侧引擎的油管上有深深的凹痕，显然是引擎内部遭到了金属物体的撞击。这次撞击导致油管破裂，燃油喷射到了高温的引擎部件上，引发了灾难性的火灾。至于乘客们提到的左侧引擎起火前的那段飞行，他们能听到飞机深处传来的轰隆声。调查员们在驾驶舱录音仪里听到了这个令人不安的声音，他们对此很熟悉，这是喘震的前兆。在飞行中，喷气式飞机的燃油燃烧依赖于稳定的气流。飞机上的风扇叶片如同精心设计的风琴管，对外部进入的空气进行不同阶段的压缩，以维持燃烧的稳定。但当气流被扰乱，灾难便接踵而至。引擎后部的燃油在缺乏足够空气的情况下剧烈燃烧，并向前喷跃，形成了一股破坏性的热浪。这股热浪冲击着引擎内部，造成了难以想象的损害。调查人员在检查引擎残骸时，发现了风扇叶片严重凹陷，这些叶片是飞机的心脏，一旦受损，整个引擎的功能就会受到影响。正常情况下，风扇叶片会将空气引流到引擎后部，保证燃烧的连续和稳定，但损坏的叶片无法完成这一任务，它们像是被狂风摧毁的风车，无法再为飞机提供动力。喘震发生了，这是航空工程中最为危险的现象之一。压缩机在无法获得足够空气的情况下，开始产生剧烈的震动，这种震动迅速传遍整个引擎，导致引擎性能急剧下降，最终使得2个引擎先后失灵。调查员们知道叶片的损坏是导致喘震的直接原因，但他们迫切需要知道这些叶片是如何损坏的。在实验室里，他们仔细检查叶片上的每一个痕迹，试图还原事故发生时的每一个细节。随着调查的深入，他们发现了叶片上的撞击痕迹，这些痕迹表明，在起飞后不久，引擎内部可能遭受了外来物体的撞击。调查员们开始追溯这些物体的来源，他们需要找出是什么导致了这场灾难，以及如何防止它再次发生。叶片上那些没有棱角的圆滑凹坑，如同冬日湖面上的冰窟，透露出事故发生的残酷真相。调查员们凝视着这些凹坑，心中涌起一股寒意。这些痕迹无疑是冰块的杰作，他们在飞行中与叶片发生了致命的邂逅。751航班的前一晚，从苏黎世飞来，降落在这个被冰雪覆盖的城市。夜间的气温骤降，天空中飘落的雨夹雪逐渐变成了纷纷扬扬的大雪。飞机孤独地停泊在机场，机翼上逐渐堆积起了冰雪，就像夹层蛋糕一样，一层冰，一层雪泥，再一层雪。到了清晨，至少也有10英寸厚。调查员们开始怀疑机长是否对飞机进行了彻底的除冰。斯蒂芬机长坚定地表示，他确实下令进行了彻底的除冰工作。
驾驶舱录音仪里传来了他的声音，证实了他的命令。地勤人员在机翼上喷洒了850升的除冰液，但似乎并未能完全融化那些顽固的冰层。技术人员对除冰液进行了检验，没有发现任何问题。调查员们约谈了给751航班除冰的人员，他们开始怀疑是不是除冰工作并没有做到位。一名除冰人员回忆道，他检查了机翼前部，没有发现冰，但他并不知道在他视线不及的地方可能还隐藏着冰层。由于没有梯子或其他工具，他们无法爬上机翼进行彻底的检查。飞机一起飞，机翼在承受了飞机的重量后发生弯曲，那些未被除去的冰层开始松动，随后被吸入了引擎内部。这些冰块就像一颗颗子弹，击中了引擎的风扇叶片，造成了无法挽回的损害。调查员们知道，大多数飞机在飞行中遇到冰脱离机翼的情况，并不会受到太大影响，但 DC-9 的引擎位置较低，使得它更容易成为冰击的目标。普惠引擎虽然经过了专门设计以防范这种情况，但显然这并不足以抵挡那些冰块的侵袭。调查员们深知，喘震的加剧往往与飞行员的操作密切相关，他们埋头于飞行数据的海洋，试图找出事故时飞行员的反应。在正常情况下，面对引擎喘震，首要措施是降低引擎动力。机长斯蒂芬坚称他遵循了这一程序，但飞行数据却描绘出了一幅不同的画面。喘震发生后，飞机的推力确实1度减小，然而仅几秒钟之后，推力却异常地增加到了最大值的110%。调查员们反复研究，却始终无法找到导致推力增加的原因。直到事故发生近2个月后，飞机制造商终于给出了答案。这场空难的元凶正是他们最近安装在北欧航空飞机上的 AT2。AT2 的设计初衷是为了防止飞行员在起飞和着陆时过度减小油门，以降低噪音。然而，调查员发现，在机长试图减小推力清除喘震时， AT2 错误地将其视为危险的低推力情况，并自动加大了油门。这一干预不仅没有帮助，反而使喘震进一步恶化，直至引擎彻底失效。1993年10月20日，瑞典事故调查委员会公布了最终调查报告。报告中认定，机长和副驾驶在避免事故恶化方面做出了重大贡献。尽管帕尔霍姆伯格机长进入驾驶舱的做法受到了一些质疑，但他的行动仍受到了表扬。主要责任被归咎于北欧航空，因为他们的检查除冰规程不完善。报告还批评了飞行员对 AT2 的缺乏了解，以及在喘震发生时如何应对这套系统的不确定性。事故发生后，北欧航空开始对飞行员进行 AT2 使用的培训，并采取措施确保机翼上不会有透明冰。副驾驶员在康复后重返了工作岗位，但对于机长来说，这场事故却成为了他飞行生涯的终结。他的心理障碍让他无法再次面对驾驶舱。这位曾经深爱飞行的机长不得不告别了他一生钟爱的事业。这场事故不仅是一场技术的悲剧，更是人性的悲剧。它告诉我们，即使是最先进的技术，也可能在某些情况下成为我们的敌人。而对于飞行员来说，了解和掌握这些技术是他们飞行生涯中不可或缺的一部分。而对于我们所有人来说，这场事故提醒我们，在面对未知和挑战时，我们必须保持警惕，不断学习和适应。